好，在这边还有我们 soft， 我的二十呢？我知道二十，我除二十，除二五，除五一，所以这个其实是二 square 五 power 一，所以我的 x 加一等于二 ，x 等于一，然后或者是直接比较 x 等于一，就是说我在这边我比二的这一个的 power。然后我就可以拿到这个 equation， 或者是我比这个5的 power 的时候啊，我也拿到 x 等于1，我都可以拿到 x 等于1。然后接着 b 的这一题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这一个搬过来，9 power x square 减6等于9 square x 加1。虽然讲我知道三九二七八一都是来自九的那个三的家庭，但是九呢，其实它是自己有家庭了，八十一，九 square 这样，所以我的九 x square 减六等于九二 x 加二，所以 x square 减六等于二 x 加二 ，x square 减二 x 减八等于零，然后我们开挂弧等于零。x x 四二八减四加二 x 等于减二 x 等于四。好 ，C 的这一题呢，我们的 indices 有加减的时候，我们就用来拆开。我知道二 power x 乘二 power 二等于二 power x 加二，二 power x 除二 power 一等于二 power x 减一。所以在这边我的2 power x 乘2 power 2减2 power x 除2 power 1等于7 per 8 OK， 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我就有4个2 power x 减掉2 power x per 2等于七百八，然后这一边我其实我不应该，我这一边我不要把我的那个八搬过去，我还是让它的七在这一边，然后我这边有一个八，然后我再把我的这个八跟它乘进去，或者是我在这边我的这个八我还是保留着，我这个时候才跟它乘进去。所以我这一边我就有三十二个二 power x 减掉这一个八是三十二嘛，然后这边八多少啊？八乘二分之一，然后呢六是四个三 power x 等于七，所以我有二十八个二 power x 等于七，这个是二 power x 来的啊。然后这样的情况之下呢，我们就可以拿到它就有2 power x 等于7百28等于1百4，然后它也会是2 power 1百2 power 2等于2 power 减2，所以我的 x 会是等于减2，就是这样 OK。 好，接着我们的这一个我们也拆开来做，所以我这边我有5 power 2x 加5 power 2x 除5 power 1等于150，我把这个搬过去，所以我在这边我有5个5 power 2x 加5 power 2x 其实是一个等于这一个750，就一百五十乘五啊，七百五十，所以我在这边我就有六个 ，OK， 所以我这边我就有六个五 power 二 x 等于七百五十，所以我的五 power 二 x 等于七百五十除六，一六六，然后六二十二，六五三十，这个是五 power 三，所以我的二 x 等于三，我的 x 等于三百二，也就是一点五。好，接着
我们知道248跟128都是来自2的加族，248 16 32 64 128，所以1 2 3 4 5 6 7，这一个是2 power 7，所以我有2 power x 加3，然后乘2 power 2的 2x 加4，乘2 power 3的 2x 减1，等于2 power 7的x 加5，所以2 power x 加3加 4x 加8加 6x 减3等于2 power 7x 加35，所以2 power 11x， 然后8减3 5 5加3 8 8减3加3还是8了，等于2 power 7x 加35，所以我的 11x 加8等于 7x 加35，所以我的 4x 等于35减8是27，所以我的 x 等于27%，6 4 24 6 6 4 3，所以它是 6.75。 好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这边我们知道3 9 2 7都是来自3的家族，然后我直接这一个东西 power 了，然后乘上去乘上去，所以我3 power x 加2乘3 power 3 5加1 3x 等于3 power 24减 x， 所以3 power x 加2加15加 x 等于3 power 8减 2x， 所以3 power 2x 加17等于3 power 8减 2x， 所以 2x 加17等于8减 2x， 所以 4x 等于减 9x 等于减 9%。 好好，接着这一个3 9 2 7 8 1 2 4 3 2 4 3是3 power 5，所以就3 power 5 2 power 5 x 2乘这一个3 power 减3，然后1加 3x 3， 3 power 2 1 power 2， 3 power2x 2加这样乘3 power 减1减 3x， 我这个乘这个就没有了，然后减1减 3x 等于3 power 1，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了32x 2减1减 3x 等于3 power 1，所以我的 2x 2减1减 3x 等于1，所以 2x 2减 3x 减2等于0，然后开挂符等于0 x 2x 2 2减4加1，所以 x 等于 2x 等于减1 power 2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这一题呢我们知道了 0.4 啊其实是 2 power 5 i 啊，然后这一题如果我要用高手的做法的话呢，我看到5 per 2跟2 per 5哦，这样我也可以讲这一个其实是5 per 2的 power 减1。 OK， 我倒反过来放一个减1。 OK，所以我的这一个5 per 2 power x 减2 per 3等于5 per 2 power 减 x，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 x 减2 per 3等于减 x， 然后 2x 等于2 per 3，所以 x 等于1 per 3 set OK。 然后如果你不要这样做的话呢，多一点步骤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做，我的这一个5 per 2 power x 减2 per 3等于2 per 5 power x， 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了5 power
x 减二分三 over 二 power x 减二分三等于二 power x over 五 power x， 然后我的五 power x 减二分三乘五 power x 等于二 power x 减二分三乘二 power x， 所以我就五 power 二 x 减二分三等于二 power 二 x 减二分三。So 我五 power 零是一，二 power 零是一，所以我的二 x 减二分三等于零。然后我的2x 等于2分3，所以 x 等于1分3，这一个是另一种做法了。